没事。哎，要不要？啊，女儿来了吗？啊，当然啊 ，Hello。气球耶！哈气球。拿气球要气球吗？好，俺有气球啊。下了。啊，气球耶！带家人来啊。小耶！嗯。要不要？嗯。上你家来了啊！欢迎啊！咦，你拿那东西拿？没有，也没买多少东西。咦，你我接着。放下了。你看看啥？我接着。有啊，你等会儿扶你下来啊。咦，你看三人等你往我屋里跑。是的，啥玩意儿？老先跑回去了。哥哥姐姐去哪去了？哥哥姐姐在屋里边儿，一会儿就要出来啊。那个轮椅拿呢？拿了。那你说轮椅也没了吗？多少？那也站着。哦。我要轮椅来了啊。谢要不要了啊？那新轮椅咋没拿过来？新的一不是都拿了吗？啊，他那弄脏了，弄脏了。我给他刷了没脏。来，你这啊，下去。你推点使劲啊！我好，咦，你妈刚才回来吗？走沙滩嘛哈。大壮，有轮椅。坐沙滩吗？有沙滩。在家里还说，这上叔叔那呀，叔叔那呀，喜欢来是吧？上姐姐给你们把手伸出来。啊！上睡觉。上一跳。早上这应该是多少车？这是什么？呀呀！啊，这是干嘛？这叔叔你哥给的。这几天好点吗？好点了，这几天谢谢好多了。想你了啊，想我了吗？啊！那我再不去趟我家去。我过两天好了就去哈。啊，给你去哈。好。这我自己打的面。给他拿着溜溜给拌汤喝。好，中，到时候我给他拌点汤喝。好。早上榴莲你吃不吃？你妈？吃吧。来，咱家榴莲开着吃榴莲哈。早上不要吃榴莲。我不吃，我不吃。那你吃呗，你都没法吃啊。叫你吃。我不吃。好，中叫你吃。真有材料。你看中货没用，看看这大你劲。没事，来吃榴莲。搁这个，搁这个啊。是不是？你哪的？你吃多些，这一个都吃一半是吧？你娃儿直接吃榴莲，这一个你让放开粮吃，一个不够他吃的。你看这慢点，别噎着了。为啥哦？那都叫你吃了吗？哦。那你来呢？哪个你吃？吃了。这个呢，你赶紧吃吧，吃了咱就赶紧回去。不回。别回去了。我出去买点菜，等会儿我走，咱吃饭去走。这离得近。那也不能回去了。哎呀，搁那吃啥子？你先别喝着，家里饭不好吃。咱那好吃。那你娃就跟你说了，这说到哪去，那非吃了饭再走都不中，不吃饭他都不走。那我干啥呢？我现在你在家里看着门吧。三儿，一会儿给你做大虾吃，中不中？中是吧？好。你看，你想走都不要了，刚才晴好的，这下雨了。你娃，走吧。别走，我出去买菜，别走了。你买去了？那下雨买去了，俺这俺车上有棚，俺有都到家。没事，我开车去。别回来，你不了。别走了。没事。你就好吃。咱不走了啊！我给买菜哈，别闹了啊！这下雨了，别回了。弄屋里下雨了。也退屋里，那一会儿不下再走。站着，不行了，不行了。
对对对。好，你们这就那开车，来，那回去要的，喝着一定不好吃。不好吃咋整？好，你在这等着吧，反正我去买点菜啊，再简单吃点，懂吗？啊，你就这些，别去了，我不下来，不下来了。我不也啊，回去吧。什么有风啊？这有这回去。这下雨了，下点紧，你带小回不安全，你在这等着吧啊！不要紧，我开车去买点菜去。别去。哎，你看这多麻烦呢！你在这吃啥？在那近。完事没事，这下雨了，没法走。这不要紧，这有啥拿不上手的。你这妈的这么说。你这。陪过爹来吧。来，给你拉倒了。来，我还吃呢嘞，那咱走吧。这去别走了，别走了。这有空来比较阴的。你拉着你往3号这样不安全，你别走了。啊？不安全，别走了。走过那小巷，道路旁醒来似蝴蝶，像青春是如烟或如月，都能永消。你娃，你这脸打算咋清一会儿这？我搁这把烟头点上了。啊？这都呢，先把手了，拿个这些空盖子给你盖上头，还一摘冷摘着了。摘着了，我去捞它去了，连我也摘着了。这个地儿看，我结果我差一块。就我摘了好了才起来。这女娃也不能吃那些啊，吃胖了我弄不动。你不能要我能摘着了都。你没事。啊，没事。给你钱。给你钱。好，别多心了，跟咱吃饭都是啊。好，说话啊，坐着吧。我推开一扇门，转过身，你就在门里。我推开一扇门，转过身，你就在门里。这有点花，这有点花了。世界有那么多人，人群里藏着一扇门。我迷蒙的眼睛里长存初见你蓝色清晨。这世界有那么多人，我心里你要这做好了吗？啊，吃饭了啊。我就可以去跑这个要不要？乖，一会儿我给3张称把再给你称啊。好，给来。行不行？啊？就不这是那么。乖，这都给你要的哈。对，吃吧。吃完再给你要啊。反正给你个杆儿，这个鸡杆儿给。啊？不要了。好。好，该吃完了，吃了。一会儿给你来去水。等会儿送就回去啊。不要紧，这有碰，走慢一点。你忙半天了，人也不行。没事，你有点话不懂。这是我的吧？啊？对，你看他不行。你看，你还敢打吗？啊！你娃都知道开车，你开车不安全，不管一会儿我送你回去啊。吃饭吧啊。没事。
3过年开学了，估计你头就送给闹人了。那闹人没事，没完习惯就好了。对。这上海你上学，那我现在给工作接上，给少爷是吧？给少个3上学校适应，你也在学校适应。给少点事儿。吃肉。